那为了大家在这个群组里面传照片太多，一次太多照片的话，会造成浏览上的不方便。如果说像这样子有很多张照片同时发的话，会造成浏览上的不方便。所以说我们今天教大家这个建立相簿功能，就是这一个建立相簿的功能。那可以直接在相簿里面看到非常多的照片等等的。那我们可以看右上角有一个往下拉的标志，这里会有相簿群组内的相簿，那就可以非常快的看我们要看的东西，而又不会太占聊天室里面的空间。那先跟大家推荐一个比较常用的看图程式，那推荐大家到 Play 去下载免费的程式，那我们叫快图浏览，搜寻快图浏览就是这一个。它速度非常快，看图绝对比各位手机里面的内建的看图程式还要快，然后功能还要多，然后它很小，然后它免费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简单的快速示范一下。那我们进入图片之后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假设我现在做个示范，我要传图片，但我们看图片是这样子，很正常。那右上角会有一个勾勾，可以看到这边会有一个勾勾。那我们点选的话，就是属于批次选择的状态，我们可以一次选，你看，可以一次选，看要传几张都可以，这个是批次选择。那选择之后呢，我们看到这边会有一个最上面这边会有一个分享的标志，也就是说我选定了这3张，这一次选择1、2、3，那我直接选择分享，这边我们选择 Line， 就是直接把看到图就可以直接选择自己要的几张，然后直接丢到我们的群组里面。丢到群组的时候，确定它可以选择丢到聊天室或是相簿。那聊天室的话，就是假设你选了10张，就是10张，一张一张全部都秀出来，那蛮占空间的。那我们这次选择丢在相簿内，那就是变成我们聊天室专用的相簿。那我们选择新增，然后可以在相簿上面标示个你这些相簿是要传什么东西的。那我举个例说明一下，好，那这个是小物的涂装layout，这样子。确定之后呢，新增相簿，那它就开始把相片丢到相簿里面去了。那等它传完，我们看一下我们聊天室的状况，就会是比较简洁的状况。我们看到没有？那直接就是一个相簿，只有一格的画面，它不会占用到我们太多的空间。这样子，那以上示范，希望各位可以善加利用，可以节省这个手指在那边拨的时间啦。好，这次教学先到这边。